民数记第六章一节，耶和华对摩西说，你就吩咐以色列人说，无论男女是特别的缘，就是那些女人的缘，就分别归乎耶和华，伊就得离开清酒到酒，也不能喝什么清酒到酒做的醋，不能喝什么葡萄的汁，也不能吃青的葡萄和干的葡萄。在一切分别的日子，今日葡萄树所结的，对核到皮所做的蜜都不能吃。五节，在伊一切血缘分别的日子，不能用剃头刀剃头，出在头毛发长长，伊就圣洁，直到分别归乎耶和华的日子满。六节，在伊分别归乎耶和华一切的日子，不能挖尽尸体。伊的父母也是兄弟姊妹死的时，也不能为着因和家己无清气，因为迄个分别归乎神的凭据是伫伊的头壳。伫伊一切分别的日子，是归乎耶和华作圣。九节，若伫伊的身边忽然有人死，地狗摸到伊分别的头壳，伊就伫第七日得到清气的时剃头。第八日，伊就用两只放假，也是两只粉鸟仔带到会幕门口交予祭司。十一节，祭司就献一只做赎罪祭，一只做烧祭，为伊赎迄个对尸体来有的罪。搁到第迄日，予伊的头壳正做圣洁。十二节，伊就另外选分别归予耶和华的日子，搁到牵一只一岁的公羊啊来做宝贵食的祭。总是以前的日子无算少，因为伊伫分别的中间受擘大伞。十三节，那细里人满分别的日子就有这个条例，人就带伊到会幕的门口，伊就将礼物献予耶和华，就是一只无下厨一会的公羊啊做烧祭，一只无下厨一会的母羊啊做赎罪祭，甲一只无下厨的甘米油做平安祭，甲一斤的无加调和油、幼米粉做一饼，甲半油无加的薄饼，以及当献的素祭、甲奠祭。十六节，这是就伫耶和华的面前献迄个人的赎罪祭、甲烧祭，也着将迄只公羊、甲迄斤无加饼献予耶和华做平安祭。搁着将当献的素祭、甲奠祭献上。十八节，那细里人都伫会幕的门口剃分别的头，将分别的头毛下伫平安祭下面的火顶。十九节，伊剃了以后，祭司就得出迄个已经煮的公羊一支前腿，搁对坑仔内取一个无加饼、甲一个无加的薄饼，拢下伫伊的手。二十节，这时就摕只的做摇祭，伫耶和华的面前摇伊，这甲所摇的香、所举的腿当作圣物归乎祭司。然后那细里人通饮酒。二十节，下愿的那细里人为分别所献的礼物，甲伊以外所会得到的献予耶和华，就有这个条例。伊怎样下愿，就着照分别的条例来行。二节，耶和华吩咐摩西讲，你着吩咐阿伦甲伊的子讲，恁着安尼甲以色列人祝福讲，愿耶和华赐福予你，保护你，愿耶和华予伊的面会光照你，赐恩予你，愿耶和华的面看顾你，赐你平安。因要安尼奉我的名为以色列人祝福，我也要赐福予因。